先欢迎 Gino。Hello， 我终于赶上了，对不起，赶上了，刚刚才下戏嘛，对不对？对。要跟大家讲一下 Pasta 现在拍摄的状况啊，大概什么时候会杀青？Pasta 应该预计在20天左右就杀青了。20天，对，因为这几天已经在拍结局的部分。那不，那结局是怎么样？透露一下。结局就是透露一下，应该不可以讲吧？没关系嘛，对，有脸帮你遮起来，就不知道是谁讲。那你不要，我跟你，你不要讲你的部分，因为你的部分我们就不要讲，我们讲小诗的部分。对，我想知道我未来会变怎么样。小诗想他，对。小诗未来也变跟阿诺哈，就小诗之后好像会来完全娱乐，然后跟阿哲现场拥吻。等一下，我要抗议，我要跟编剧抗议。不行啦，不能讲，讲了我要被罚钱呢，这是职业道德。那你现场演，不要讲。最后大概是什么样？大概。那结局大概是？大概就是喜剧悲剧还是喜悲参半？好，我就听不出个所以。那有在一起吗？有在一起吗？有的有在一起，有的没在一起。哎呦，好明确的答案。但是到底是谁在一起？哪一对在一起？到底是这一对跟那一对，还是那一对的一个跟这一对的一个？好，我们现在赶快进行题目，因为他们算的 day 了啦。好，那刚才第一题呢？其实